举光楼可以说是国际级的 super star， 可以说是和吴旺再举并列为金门的两大地标。建筑是水头这个地方最大的特色，当地有句话说“五锥桃虎，磨锥桃楚”，意思就是即使你跟水头人一样富有，也没办法拥有这么气派的房子。哇，难怪这边的房子这么的有 feel。嗯，水头位居水陆交通要道，至今仍是往返小金门或厦门的出入港口。这样的背景造就了金门最富有的古聚落，拥有全岛最多最精美的洋楼。从传统闽南式二落大厝到明初新建的洋楼群，不同时期和风格的民居精彩纷呈。其中最显眼的就属这名如诗句般的德月楼了。这里呢就是近水楼台先得月的德月楼，可是昔日呢水头最高的楼房哦。名字听起来浪漫，可是用途非常勇猛，因为上面可以架设机枪哦，而且还有地下道可以通往主楼哦。太酷了。冲楼是民宅的防御建筑，由于新建时适逢地方治安动荡时期，在三四楼的外墙可以看到架枪瞄准用的枪眼，德月楼是第一道防线。这华丽的环纳楚其实是七敌的街楚，两相呼应，肩负保卫洋楼群的重责大任。这里呢就是主楼了，而且你可以看到它雕刻非常的精细哦，有这个比较祝福意涵的福字啊、寿字，而且你可以仔细看那边呢，还有这个雕刻鸟类，还有小天使，哎，有中西合璧的风格哦。其实最吸引我注意的是在这个主楼的最上方有一个时钟，它永远刻着12:40，知道为什么吗？嗯，不知道。人家都是12点工作放饭，可是楼主勉励自己的后人要努力到12:40，方能成就一方富豪。吴旺再举啊，对台湾的朋友是很熟悉的一句话，不过呢，对国外的朋友就比较陌生一点了。那么这句话呢，它的意思，我们就有请来安和学长帮我们讲解一下。哇，一见面就出难题给我，我倒要先考考你，金门距离中国领土多远？太简单了，1.8公里。嗯，距离台湾呢？金门到台湾就比较远一点喽，210公里。没错，所以自从民国38年西元1949年国共战争之后，中华民国政府迁到了台湾，金门就成了前线中的前线了。所以呢，后来在1952年的时候，先总统蒋公登岛，希望能够鼓励全岛军民，所以就引用了战国时期齐国失去了70几座城池，最后靠着即墨合局反攻收复失土的例子，所以写下了"吴旺再举"四个字。当时呢，整个中华民国领土就只剩下小小的台澎金马。跟当时这个齐国的处境真的很相似，哎，没错，这句话虽然简单扼要，却深植人心啊。因此，金门就肩负前线战地的使命数10年，所以一直给人非常神秘的感觉。没错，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去揭开它神秘的面纱吧。在这块高10公尺、宽5公尺的巨石上，所留下笔触遒劲的大字，是蒋公手稿放大后，再由当地的石刻师傅顶着密集薄火艰困完工。在金门早期的新24景名列首位，享有圣笔战云的美名。这里呀，就是旧金门城的北门，是重建之后的城门哦。金门旧称梧州，600多年前明太祖洪武皇帝在这里新建了金门城，作为防御海盗、保护居民以及泉州、漳州的门户。就是在当时啊，获得了固若金汤、雄镇海门的美名，后来呢就叫做金门喽。金门占地的历史定位真的非常特殊，明清时候保育中国领土，国共战后摇身一变成了防御台湾的重要防线。但是除了这个战略地位之外呢，这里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哦，就是有号称台澎金马第一街的明夷老街。从北门楼望出去，城内一侧的房子大多已是现代化的建筑，城外侧有着一条不长却充满古意的街道，在地人称作尾菜龟，路宽3公尺，中间还有1公尺宽的花岗岩铺面，能让手推车自由行进，这在当时可是最热闹的市集。观众朋友，欢迎小玉出场。
这边就是这个临沂老街，非常的古色古香。来，先看一下这个石板，这个石板呢就有600多年的历史喽。在明朝的时候呢，是主要的交通要道，像是一些渔产啊、农产，还有一些民生用品呢，都是这边的交易场所。那这边呢，看看这个建筑，非常的古色古香，对不对？这边呢，有从明朝、清朝一直到现在，不同时期、不同人家所盖出来的建筑，有没有很像是来到这个建筑界的伸展台？短短135公尺长的临沂老街，从它的兴盛到没落，伴随着金门走过600余年的发展历程，联动的街屋每一间有着不同的姿态和神情，漫步其中。仿佛在定格的时光中，听见老街诉说着当初风华绝代的故事，不知不觉走到街尾，可有着另一番惊喜。哇，这是翁师爷吗？好小哦！对，怎么了？跟你说哈，在金门呢，翁师爷是非常受到尊敬的。你别看这个翁师爷小小的，他跟金门城同岁，已经600多岁。所以他是600多岁老人家了。是啊，你得好这个尊敬尊敬他。在金门呢，信奉封师爷是非常重要的习俗，因为金门从元朝、明朝到清朝都不断的受到战争跟各种公势开发的影响，所以土壤很贫瘠，很容易产生风沙，所以后来呢，就从泉州、漳州借用了信奉石狮的这个信仰，所以希望呢这些石狮能够让他们正风驱邪，所以。风师爷就成了金门的一大特色。原来如此，难怪金门那么多的风师爷。而且哦，这座也超大的。等，待会儿呢，我们知道一个明星风师爷是一定要带小鱼去看一看的。哦，好啊，走。这座采蹲踞姿态的石雕风师爷只有28公分，朴拙无华的外表，却是饱经历史风霜所留下的岁月痕迹。他和临沂老街一同陪伴着金门城走过600多年的时代变迁，如今依然守护着生活在这片土地上的子民。哎，爱河，你看这个，这是风师爷吗？真的耶！哇，我在照片里面看过他，真的好高大哦。这个风师爷现在可是金门的观光大使哦。小雨有问题啊。我们看到一尊风师爷，要怎么样判断他是公师还是母师，你知道吗？不是都是公师吗？没，你要看他手上持的物件。今天看到这一尊手上拿的应该是像令旗一样的东西，所以如果是拿令旗或是宝剑，就是公师；如果是母师的话，就会手持彩球或者彩带。原来还有这样的学问哦。这尊风师爷身高188公分，雕工精细，神态威猛，手持令旗披风随风飘扬，好神气。金门风师爷有记录的就有100多尊，脸部的表情姿态各异，从挂饰或是手中握持的物品，也许你能猜对他们镇守当地的任务。小雨，我再问问你啊，来到金门，我们要欣赏这种非常具有人文特色的景观，除了风师爷之外，还有什么待看的重点？风师爷，然后闽南聚落跟战地风情。没错，来到琼林聚落，让你3个愿望一次满足。哎，可是不对啊，风师爷看到了，那边有很多的闽南聚落，可是战地风情在哪里啊？哦，怎么了？就在地下。地下？因为琼林这个地方位处整个金门岛凹陷处的正中间，所以呢，从抗战的时候就一直是我们防御共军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据点，所以呢，地下有星罗密布的地下作战坑道，所以呢，在这里呢，无论是要防御以前的海盗，或者是后来的共军，这里都是非常重要的战略地位的位置村庄。哦，原来如此。那有机会啊，我们再到地下道感受一下这个紧张的气息。那当然呢。但是呢，其实琼林呢不止战斗村哦，它可是云文又云武。现在呢，让我们一起进到这个聚落里面看一看吧。走。琼林是金门传统聚落的代表之一，从闽南文化到建筑都被完整保存。这里可以见到讲究对称、雕饰华丽的闽南式房屋，一共300多栋。随处可见古朴的宗祠、飞扬的燕尾脊、沉稳的马背山墙，让您尽情饱览闽南式建筑的细节与韵味。
举光楼偶可以说是国际级的 superstar。没错，而且呢，它不仅是金门的精神堡垒，同时呢，也是在全球东西正义冷战对峙时的地标哦。曾经四度作为台湾邮票的主题，设计了51种图版，一共发行了1200万套哎。所以举光楼的身影就随着这些邮票散播到世界各地，国际知名度大增。可以说是和无望再举并列为金门的两大地标。举光楼的造型概念源自传统的角楼建筑，并将比例适当调整后，让这栋当时代表金门的精神堡垒呈现出雄浑的气势。从各个角度观赏皆美，也适合登楼眺望四方。卸下了军事重任后，现在是游客认识金门的观光大门，里头展示了文物、照片以及胡琏将军的战功史，还有镇馆之宝青天白日勋章，汇集了金门的各式特有风情。哎，小玉，你认为这个举光楼三个字应该是谁写的？应该是蒋公吧。哎呀，这个答案是这个就太普通了，是一位在大二胆战役立下大功的小兵赖声明写的哦。哎，为什么是让小兵来题字啊？因为在民国39年的一天夜里，共军发动奇袭登岛，当时的只有18岁的小兵赖声明奉命突围前往另外一个营地通风报信，结果他在枪林弹雨当中仍然身负重伤，还能够达成任务，真的太令人敬佩。哇，这种不畏生死也要这个达成任务的精神，真的是太可贵了。所以当时金门最高将领胡琏将军就特别把他表彰为是金门的长山赵子龙，所以利用这样的荣誉，希望能够带出更多一身是胆的国军英雄啊！哇，原来有这样的故事哦！原来有懂得鼓舞士兵的将军，这个金门呢，才可以成为呢防堵共产势力前进西太平洋的前线。嗯，从举光楼静静地看着京城市区烈雨风光和大陆山河，无望再举的含义或许已被淡忘。但一介小兵却成为划时代英雄的故事依然鼓舞人心。随着夕阳西下，整栋楼亮起温和却威严的举光。如今的金门虽已不是炮声隆隆、杀声震天的战场，却依然背负着将自由与人权向对岸传递的神圣使命，象征不灭的金门精神。